欢迎来到星星频道，请点击订阅并关注，获取最新资讯。王楚然上任8天就赶去马英九8年不敢碰的地方，背后藏着什么秘密让全网炸了锅？这姑娘是真傻还是真精？8天，王楚然新剧播了8天，就敢干一件事，让全网都在问他凭什么？你知道吗？有些演员红了8年都不敢像他这么玩。2026年2月6号那天，成何体统上线，他一个人演2个角色，现代摄续王翠花和古装妖妃于婉音。听起来没什么吧？但你要知道，这事儿的难度，就像让一个人同时活在2个世界，还得让观众信。更狠的是什么？雨中那场哭戏，泥水混着泪，于婉音跪的求生，眼泪一颗颗砸下来，每一滴都有重量。网友说这眼泪不是挤的，是憋出来的。你见过几个95后演员能把哭戏演成这样？不是干嚎，不是瞪眼，是真的把情绪一层层撕开给你看。可问题来了，他为什么敢？2023年那会儿，他还在被骂《我的人间烟火》里的许沁恋爱脑，观众骂惨了，但他没删评也没哭诉。接受人物采访时说了句特别硬的话，许沁的懦弱是真实人性的一部分。你们讨厌他，恰恰说明我演到位了。当时我听着这话，心想这姑娘要么是真不怕，要么就是装的。现在回头看，她是真看透了一件事，观众骂你总好过观众无视你。但她不是靠挨骂活着的人。2024年柳州记，女债主柳绵堂打戏全自己上，吊威亚摔了，腰挫伤，还是不用替身。剧组花絮流出来，她给群演调走位，收工帮新人对词。你说这是炒人设？那我问你，哪个流量演员会这么干？炒人设的成本太高，还不如直接买热搜。他这种做法像极了那些老一辈演员的路子闷头干活，作品说话。更狠的在这儿，2023年他从上戏毕业，优秀毕业生，毕业大戏北京往北市北大荒，他演知青队长，提前1个月去黑龙江体验生活。你知道多少明星毕业论文都是买的吗？他这种科班出身，文化课专业课双优，高3就拿上海市1等奖学金的，放在今天这批流量里，简直是异类。2014年考戏校那会儿，他就因为校园话剧《遥远的家乡》拿了全国1等奖。那剧讲边缘群体，他为了演好角色，跑社区收集素材。16岁的孩子懂什么叫角色需扎根现实，但他就是懂了。有人说他运气好。2016年将军在上出道，2020年清平乐张贵妃一脚爆了。可你去看他怎么回应争议的张碧涵的缺陷源于时代对女性的挤压，他用错误方式争取尊严，这恰恰是悲剧性所在。这话是新京报采访时他说的。一个95后演员能把角色放到历史语境里解读，你说他是运气还是实力？很多人演戏只知道哭笑，不知道为什么哭为什么笑。他不一样，他知道角色背后的逻辑，但他最让人看不透的是公益。2024年9月，腾讯99公益节爱心传播官推广关爱豆蔻计划，帮乡村青春期女孩。他不是录个视频就完事，而是真去了云南山区学校，跟女孩们座谈，说了句特别真的话：我16岁身高就170厘米，总被同学议论太高不好嫁人。但后来明白身体是自己的，不该为他人眼光焦虑。你看，他不讲大道理，讲自己的糗事。这种共情方式比捐100万管用。2025年1月西藏地震，他通过复兴基金会捐物资，不是现金，是军大衣、饮用水、发电机。为什么不捐钱？因为物资能直接送到灾区，
钱可能中间被劫。这种务实作风，不像明星，像做实事的人。2023年甘肃地震，他也捐过，但从不宣传。你说这是低调？我看是他根本不想把公益当人设。现在回到成何体统，他演的王翠花是现代社序穿越成了余婉音。这剧最难的地方在哪？不是古装和现代的切换，是两个角色的内核完全相反。王翠花是打工人，余婉音是权谋者。他怎么演？建了2本角色笔记，一本标注00后职场黑话，一本整理《资治通鉴》里女性政治家案例。这种准备方式像极了那些老戏骨的做法。你说他是为了热度，那他完全可以演个傻白甜恋爱剧，来钱快还不费劲。可他偏偏选了这条路。2024年柳州记，他主动跟编剧沟通，给柳绵堂加了经商头脑设定，让女性角色摆脱恋爱附庸。庆余年2客串花魁桑文，戏份只有3集。他还专门查唐代乐谱，确保琵琶指法准确。你说这是较真？我看是他根本不接受差不多就行这套逻辑。小角色也要演出专业感，这才是真正的职业态度。但网上还是有人骂他。2023年转过耍大牌，他没辩解。后来柳州记花絮流出，他给群演调走位，帮新人对词。那些传言不攻自破，他从来不公开澄清，只是用行动说话。这种做法，要么是情商高，要么就是根本不在乎别人怎么看。我倾向于后者，他在乎的是作品，不是热搜。你说他这8年走得顺吗？不顺，被骂过恋爱脑，被质疑过演技，被转过耍大牌，但每一次争议之后，他都拿出了新作品。2026年手里还有《爱情有烟火》等好几部待播剧，古装、都市、民国全覆盖。这种类型拓展的勇气，本身就说明他不想被定型。很多演员红了就吃老本，他偏偏要一直挑战自己。现在问题来了，他到底凭什么？凭科班出身，还是凭公益形象？都不是。他凭的是一种特别少见的东西——坦诚。面对许沁的争议，他说角色缺陷是真实人性；面对张贵妃的批评，他说悲剧源于时代挤压；面对演技质疑，他说演员的价值在作品里，不在热搜上。这种坦诚，在流量时代简直是奢侈品。大部分明星都在包装自己，他偏偏把所有缺陷都摊开给你看。而且他从不解释，被骂了就继续拍戏，被质疑了就拿作品说话。这种做法，要么是心大到不在乎，要么就是心里有数，知道时间会证明一切。2026年2月6号，成何体统播出到现在才8天，热搜已经爆了好几次。有人说他这次要翻身了，我看未必。他根本不需要翻身这个词。因为他从来没有倒下过。8年时间，他做了什么？从将军在上的小配角，到清平乐的爆款反派，再到我的人间烟火的争议主角，最后到成何体统的双重人格，每一步都在试探观众的底线，每一次都在挑战自己的极限，同时还能坚持公益，完成学业，保持专业训练。你说这是人设？我看是真实的生存方式。它让我想起一句话：真正的正能量不是完美无瑕，而是面对质疑时的坦诚。2023年被骂，他没哭诉；2024年受伤，他不用替身；2025年捐物资，他不宣传；2026年新剧播出，他还是那个用作品说话的王楚然。8年时间，他唯一没变的，就是那股你爱看不看，反正我就这么演的劲儿。这种劲儿，像极了那些真正热爱表演的演员，不是为了红，是因为离不开舞台。
现在你还觉得他是运气好吗？我看不是，他是看透了一件事，在这个流量至上的年代，唯一能对抗热度的，就是实力。而实力这东西，不是嘴上说的，是一场一场戏磨出来的，是一个一个角色啃下来的，是一次一次质疑扛过去的。8天时间，成何体统，能播成什么样还不知道，但有一点可以确定，他已经走上了一条跟大部分流量演员不一样的路。这条路可能会更难，但也可能会走得更远。评论区说说，你觉得他这次能成吗？